这个热和凉交替，一年就这样嘛。这寒和热交替，现在热和寒交替，又到了换季的时候了。尤其在这个时候，现在是进8月，8月、9月的时候，是慢慢天越来越凉。但是这个时候，外边的我们这是一个人，不会画，我们简单画一个，这是内，这是外。现在人体外部空间的空气在慢慢的降温，可是呢，我们人体内部整个夏天所积累的内热还没有消除，在外边也是热的时候，内外都是热的，那真没毛病。现在是内热未消，但是外边的温度在下降，外边渐渐的变成凉寒。这个时候，这个寒和热如果突然出现比例不均，人会伤到我们体内。而我们的内部谁是最和外边接触频繁的呢？肺，你呼吸吧，你吸空气吧，你里边是热的，啪吸进凉空气去，寒热会在肺内交搏，寒热交搏的时候会让肺出问题。这个肺出问题，最明显、最常规的表现就是咳嗽。而肺热咳嗽有个特点，有个什么特点呢？肺热咳嗽跟肺寒，不是肺热啊，内热外寒，通过鼻腔吸进寒气来了，寒和热交搏。这个咳嗽有个特点，它不深，就在嗓子这儿，就在这块。凡是这一块出现了咳嗽，我们这个季节这块出现咳嗽，我们通常认为是内热外寒导致的。哎，这个呢有一个很简单的小偏方，特别简单，你可以试一试。用什么呢？大白萝卜烫天突穴。把那个买一根白萝卜，切成丝儿，切了片儿，切丝儿，准备一口锅，然后准备一只碗，准备几块布，准备3、4块布。干嘛用呢？把那个萝卜切成丝儿以后，放到锅里边炒，但是不放油，不放盐。炒的目的不是为了把萝卜炒熟了吃了，而是为了把萝卜炒热了即可。然后把这个布铺到碗上，最后炒热了，铲子铲起来，搁到碗里边的布上，随后把布一兜起来。你把布兜起来以后，这布下边有个平面，用手背试试，别太热。然后一旦不是太热了，盖到天突穴上这一块，这嗓子眼窝这儿往这一盖，烫这儿，烫着它会凉了。这个烫着，那个炒着。另一组人炒那个，只要这个一凉，拿起那个来，注意换这个萝卜包的时候，不是这么换，不是拿起来换，因为你还会受凉。怎么换呢？顶着换，这个包凉了，那个包拿起来挨着这儿，这么换，明白这意思吧？把这个一推走了，把它还搁这儿，尽可能的让受热的地方不再受寒，这样你的来回这么换，一般的时候半个小时就见效，但是不怕，你的烫它1个小时、2个小时也行。真正的这个，一旦你烫对付了，烫上超过1个小时，一次性就烫好，早晨起来就不咳嗽了，这就舒服了。这个萝卜炒着炒烂了就不要了，你炒2回它都烂了就不要了，切新的，明白这意思吧？然后只要不烂，它接着炒完了灌包搁这儿，你先试试。不是你自己，所有在秋末冬初因内热外寒导致的咳嗽的，都要这个用萝卜烫。再有一个，这个季节穿衣服有个特点，要外紧内松。春天穿衣服外松内紧，秋天穿呢是外紧内松。现在天一凉，出门的时候穿个大衣都不为过，没关系。但是里边贴身的别穿太厚了，因为这时候内热还没退呢。你要是把尤其是你们这帮当姥姥当奶奶的，有什么缺点呢？老怕孩子冷，天稍微一凉，里3层外3层套上了，给孩子套出毛病来。这个季节
包括我们自己，包括给孩子们穿衣服，不要贴身穿很厚，出门可以穿个大衣，但是一进屋啪一脱，是清爽的就行了，因为你穿的太厚了会捂出火来，内火越大越容易招外寒。我说明白了吗？你回去试试，好吧？不要瞎想啊。